动漫界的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每周360。上一周的策谈有什么重点新闻呢？现在就让我小明为大家报报看好了。第一则新闻，在新一代 Honda Civic 的 Sedan 版本发表了大约两个月以后，五门版的 Hatchback 也来了。我们先来看看外形，这个新一代 Civic Hatchback 的车头基本上和 Sedan 版本是一模一样，这个也是延续了 FC Civic 的一个传统啦。那从车头看，你基本上是分辨不出它是这个 Sedan 还是 Hatchback 的。难道要装假狗还是装得到？哎，不对，因为从这个 C 柱开始就很大变，很大的改变了。除了连后挡风镜一起开的这个尾门以外啊，这个 Hatchback 版本它采用了完全不同的一个 LED 尾灯组设计，横贯整个尾门，中间还有这个刹车灯。而保险杆下方的这个镀铬排气尾管呢，比起 Sedan 版也比较明显。然后还有这个后挡风镜，还有 Wiper 啦。Oops， 这回好像装不到假狗了。这个掀背板比起 Sedan 是短了 125mm， 那虽然六倍式的尾门比起 Sedan 矮了 50mm 那么多，但是原厂表示后座的头部空间完全没有受到影响。而同时呢，这个日规的 Civic Hatchback 还同步推出了这个 Modulo 空力套件，看起来是更加的 sporty 了。老实说，我是比较喜欢这一个 Hatchback 的设计的，我觉得比较有 Civic 那种运动化的感觉。而内装方面，这个 Hatchback 版基本上也是延续了 Sedan 版本的设计，具备了全液晶仪表、9寸的悬浮式触屏娱乐主机、全新的方向盘设计，还有我觉得设计很精致的这个中控台。它还有备受好评、回馈很 expensive 很贵的感觉的这个空调旋钮，还有电动皮革座椅等等，整个的这个内装质感可以说是提升了许多。这方面我觉得这个改变不错。新一代 Civic 还拥有这个最新版本的 Honda Sensing， 这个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这一回除了有操作更加自然的低速跟随系统以外，日规版还多了智慧型远近光灯，能够在有对象来车的时候啊，自动遮蔽部分的高灯。不过动力配置才是这个 Hatchback 版本 win 的地方，虽然它继续提供 2.0 iVTEC 自然进气引擎以及 180hp 的 1.5 VTEC Turbo 涡轮增压引擎，但是 Hatchback 版本不只有 CVT 变速箱，它还多了六速的手排变速箱可以选择，而且 Flywheel 还有这个排档的行程呢都经过改良，换挡感更好。而且 Honda 也刻意把这个 Civic Hatchback 调教到比较运动化，强调 Fun to Drive。 Honda Malaysia，你真的不要带这个 manual 版的 hatchback 进来卖。那除了 2.0 NA 还有 1.5 turbo 以外， Honda 也表示将会在明年追加 EHEV 混合动力版本，以及最大孔传说中会有400匹的 Type R。 你们喜欢这样的 Civic hatchback 吗？第二则新闻则是我们邻国泰国的新闻，已经在那里发表很久的 Honda City hatchback 这一回新增了 EHEV 版本，也就是和我国的这个 CDRS 采用一样的这个 IMD 动力组合。它有依据 1.5 L 的阿金森引擎搭配双电动马达组合而成，可以产生 109PS 的马力以及高达 253Nm 的扭力。这个动力组合特别的地方在于它技术上来说其实是没有变速箱的。想要知道更多关于这个动力组合的详情，可以点击上方的这个小白点，之前我曾经为大家解释过了。CD Hatchback 其实算是 Honda 专门为东南亚市场所打造的一个车型，算是 CD 的这个先辈版啦。我在讲什么废话？这个车型主要是取代在日本、欧洲、中国等地都已经上市的新一代 Honda Jazz。原因是 Honda 觉得这个新一代的 Jazz 啊长得太过闷，不适合东南亚市场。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CD Hatchback 在外形上是充满了运动化的元素，尤其是这个特别的车尾设计，它有让你想起什么车吗？而且它在轴距还有车长方面其实都比新一代的 Jazz 还要更加长，内部空间表现应该会比较好，加上它也同样继承了这个 Jazz 很好用的 Ultra Seat 设计，在空间运用的这个灵活性上估计会是同级最好的。那随着这个 CD Hatchback EHEV 的登场了，这也意味着这一款 Honda B Segment 的最新小先辈现在一共有三种引擎，分别是泰国版的 1.0 VTEC Turbo， 还有这个 IMD， 以及印尼版本的 1.5 NA。而在这边我已经列出这三种引擎的这个输出功率，你希望我国的这个 CD Hatchback 会是用什么引擎呢？第三则新闻，我们来讲一讲本地新闻好了，那就是 Daihatsu 确认将会在我国推出更多的新车。其实 Daihatsu 和我国的这个第二国产车，也就是 Perodua 的合作，可以算是相当成功的一个例子。 Daihatsu 这个爸爸负责提供技术，而 Perodua 这个孩子呢，不只负责贴牌生产，
他的这个爸爸还不断放手给这个孩子更多的权限，包括自主设计。重点是，Daihatsu还让 Produa 的团队到日本协助开发新车，等于一家亲的一个意思啦，算是一个两边都有好处 win-win 的一个合作关系。而在最近，日本的这个日经新闻就报道， Daihatsu 确认将会在2025年之前，在我国和印尼推出多达10款的新车，包括专门为我国市场量身打造的这个新车，借此来扩充这个小车品牌在东南亚以及其他新兴市场的影响力。其实讲到这一方面啊，Daihatsu和他的这个母公司也就是 Toyota 一样很厉害，入乡随俗，本土化自己的产品来迎合他所 target 的这个市场的消费者。结果就是呢，这些量身打造的车款都大卖，像是 Produa 自己研发的 Produa Beza、 Produa MyV 还有 Produa Axia 这一款沿用印尼 Daihatsu 自主研发开发的 K Car 小车，基本上在马来西亚还有印尼呢都是很好卖的。当然最新的作品就是 Produa Ativa 这款 SUV 了。早在开发的时候，其实啊 ，Produa 设计团队就已经远赴日本和 Daihatsu 一起开发这一款 SUV， 也因此我们 Ativa 呢和比较早推出的日规版兄弟，也就是 Toyota Rise 以及 Daihatsu Rocky， 在一些细节上呢是有所不同的，包括悬吊的调教啊，我们的 Ativa 还有印尼的这个 Rise 及 Rocky 呢，都是我们独有的一个东南亚配方，主要是迎合我们的路况还有用车习惯。还有就是这个 Ativa 呢，还在中央扶手箱那里多了锁车，还有解锁的按键，都是一些符合我们这里的国情的设计啦。而在这份报告中啊，他也提到说，这十款未来的新车都会基于 Daihatsu 的 DNGA 模组化平台打造。得益于这个模组化的设计呢，新车的开发工作时间将大幅缩短，而成本方面也同样的是大幅减少，两者都能省掉 30% 那么多哦。这也是为什么这个 Ativa 可以在这样的价位啊，给到涡轮引擎，还有这个丰富的先进主动安全配备的最主要原因了。那这十款新车里面呢，我相信其中一个应该就是传说中的全新七人座车型，也就是新一代的 Produa Alza 了。据说啦，这个 MPV 可能会搭载混合动力系统，有可能是 Produa 的首款 Hybrid 车。你期待它的到来吗？讲完了 Alza， 接下来就讲一讲它的这个其中一个的对手，那就是Honda BRV。 Honda 之前就曾经发表了代号 NTX N7X 的一个概念车了，被看作是新一代的这个 Honda BRV 的预览。那如今呢，印尼媒体就透露了更多关于这一款新世代七人座休旅车的详情，来看看有什么吧。印尼媒体 AutoNet Max 日前就透露呢， Honda 已经在当地申报了这个新一代 BRV 的车型规格，新车在当地将会有多达5种版本。而申报表里面的这个代号呢，也透露了新车将会继续采用代号 1.5 公升的引擎，相信就是这个 1.5 liter 的 iVTEC 自然进气引擎了，也就是 Honda City 身上的那一具引擎。至于变速箱方面呢，则是有50手排还有 CVT 变速箱可以选择。不过最特别的就是，我们就注意到这个列表里面呢，有一个车型是拥有 HS 的代号的。 HS 会是什么呢？有可能会是 Honda Sensing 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哦。如果说拥有这个功能的话，那基本上这个新一代的 BRV 竞争力将会大大的提高，因为目前它最接近的这个对手，也就是刚刚推出不久的 Mitsubishi Xpander 并没有这样的功能，真的是很让人期待哦。大改款的 Honda BRV 预计将会在今年的8月在印尼车展上来一个全球首发，至于什么时候会来到我国呢？这个就真的是要看我国的局势如何了。现在我们不只面对这个芯片短缺，加上这个 COVID-19 的抗疫工作方面，你知道的啦，现在啊，就连 CD Hatchback 这一个重要车款都还没有来，估计新一代的 BRV 应该都是明年的事了啦。接下来就讲讲 Atas 一点的新车。首先是小改款的 Audi A4 在我国发表了，这款豪华运动房车在我国只有 2.0 TFSI Quattro 单一车型，算是高阶的版本啊。那它搭载的是 2.0 liter 的涡轮增压引擎，最大马力是249 horsepower， 峰值扭力则是370 Nm， 并搭配7速的 S-Tronic 双离合变速箱，拥有 Quattro 全驱系统加持，0-100加速只需要 5.8 秒，和同级的这个 BMW 330i 算是一样啦。而我国的版本呢，还有这个 Audi Drive Select 驾驶模式以及电子悬吊的配置，在舒适性方面是更加的全面， spec 来讲整体来说是不错的。而外形部分呢，这个新的 A4 就导入了最新的 Audi 家族设计风格，包括前后的头灯组都拥有更酷的一个细节设计，整体看起来是更加的帅气的。
车这部分呢，也是重新设计过，多了几个折线处理，相比起改款前就没有那么 boring 了。至于内装方面呢，则是没有什么差别，只是换上了这个 MIB3 四代的最新 MMI 多媒体主机，这回采用这个 touchscreen 触屏的操作啦，然后还有全液晶仪表盘，所以其实这方面啊，这台车还蛮精致，还蛮有科技感的。重点来了，这款整装进口的豪华房车卖多少钱呢？ SSD 豁免权是一个358,990令吉，也就是讲现在买的话呢，少了这个 SSD 销售税会便宜一点。这个价钱呢，已经是离同级的奔驰 C300 还有宝马的 330i 很远一下了哦，大约一个5万到7万的一个距离，甚至离这个400千的 BMW M340i 性能防跑不远了。你会为了这四个圈还有这个 Quattro 选择这台车吗？最后一个又来点梦想偏好了，号称法拉利史上首款 V6 混动超跑的 Ferrari 296 GTP 在上个星期正式发表了。 Ferrari 296 GTP 中的这个296啦，其实是由引擎的排气量还有缸数组合而成的，其中29呢就表示这一台超跑它搭载的是 2.9 公升的引擎，至于6呢则是六缸引擎的意思，这也是 Ferrari 阔别37年以后啊再度迎来的一个 V6 车型，也是这一家意大利超跑品牌在 SF90 Stradale 还有 SF90 Spider 过后的第三款插电混合动力车型 PHEV 啦。那它所搭载的是一个全新开发的 2.9 公升 V6 双涡轮增压引擎，拥有完美的120度夹角 V6 钢体设计，最大马力高达 663PS， 也就是讲每公升可以产生一个 221PS 的马力，哇，这个简直是量产引擎之最了哦。而在搭配安置于后轴可以产生 167PS 的单颗电动马达之下呢，综合马力更是高达 830PS， 已经是足以媲美 Ferrari 的这个 V12 车型，也就是812了。而峰值扭力方面呢，也是有740Nm那么多，搭配经过再改良的8速 F1 双离合变速箱之下呢，让这一款纯后驱的混动超跑只需要 2.9 秒就可以破百，而破200呢更是只需要 7.3 秒就能达成了。哇，这个是很多人的这个车子零百的还没有到啊，它就已经破200了。至于极速方面呢，则是330 km/h。这具全新的 V6 引擎相比起 F8 Tributo 的 V8 呢，是轻了30公斤，而车身重心方面也比 F8 降低了一个 10mm。引擎与马达之间设有离合装置，在这个 eDrive 纯电模式之下呢，可以完全将两者分离，完全做到这个马达独立操作了。也就是说，它是一台能够完全静音。Silent Mode 的 Ferrari， 而且这个被称为 eDrive 的纯电模式啊，最高可以行驶到135公里哦，不要讲偷偷回家，偷偷开上 Highway 都可以。那有趣的是哦， Ferrari 也宣称这具全新的 V6 引擎拥有 Mini V12 Piccolo V12 的一个称号，受惠于这一具引擎对称的这个点火次序，高达8500转的这个红区，以及高性能涡轮增压系统的加持之下呢，它能够发出足以媲美 V12 大哥的尖叫声浪，哇，是不是真的哦？那加上这个296 GTP， 它的轴距呢比 F8 Tributo 还要短了 50mm， 让这款后驱双座超跑拥有更加灵活的体态，而且它还有这个六向底盘动态侦测系统的加持，以及 Select Slip Control 侧滑系统，大幅提升了车子的操控与转向表现。而 Ferrari 更开口保证这款车的这个高亢的引擎声浪加上它的这个操控表现呢，绝对能够让它成为一辆 Fun to Drive 的新世代超跑，又是 Fun to Drive， 和这个 CB Hatchback 一样。那这个法拉利最新的入门超跑卖多少钱呢？分别是一个26万9000欧元，然后还有这个多了轻量化套装的 Assetto Fiorano 版本，它的售价是32万欧元啊，折合到马币来大概是一个140万到160万左右了。从价格上呢，这个定位算是介于 F8 Tributo 还有这个 SF90 Stradale 之间了。对了，原厂就表示这款后驱 V6 混动超跑呢，并不会取代 F8 Tributo 这一款入门超跑哦，而是一款专门为驾驶乐趣而生的全新产品。所以朋友们，你们暂时还是可以买到纯汽油的这个法拉利双人座超跑的。好了，今天的这个每周三六零的所有重点新闻我都报完了。老问题一句，就不知道大家对我刚才所说到的这些新车，哪一款车你有感觉呢？其实我本身是蛮期待看到这个新一代的 Civic Hatchback 的啦。你呢？记得在下方留言告诉我哦。
我是小明，喜欢这一期的影片的话，觉得今天的这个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呢，记得不要忘记按赞，还有分享出去给更多人知道。当然最重要的是继续订阅我们的频道，还有点击那个小铃铛，一旦有这个最新影片的话，你第一时间就会收到通知。我们接下来也会为大家带来更多不同的这个内容，大家就敬请期待吧。那在这一个疫情越来越不明朗化的这个时候呢，上面没有对策，我们下面就只好自己照顾自己，大家就尽量不要出门，乖乖待在家，继续收看我们的影片好了。 OK， 我们下一期的这个影片再见了，拜拜。